识分享，分享知识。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为对象进行描边的设置。好，现在我选中这个对象，因为我们应用过实时上色工具，所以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实时上色的对象。我现在还是切换到实时上色工具。假设我现在希望将它们的描边修改为绿色，那么我可以将它的描边色首先设置为一种绿色，比如说我设置成这种绿色。然后当我将光标移动到它的描边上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它右下角有一个静止的符号，代表我是不能够添加描边色的。如果要添加描边色的话，有两种方式。第一种方式是按下你键盘上的 Shift 键，这个时候光标变成了一支笔，然后当你将光标移动到这个边线上的时候，刚才左下角的这个静止符号就会消失，在这里进行单击就可以对它进行描边了。现在已经有了描边，但是因为描边比较细，我可以将它的描边设置的粗一些，方便大家观看，然后再次按下 Shift 键，在这里单击，现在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一个描边色。如果我现在希望不按住 Shift 键，也可以同时对它的内部和描边进行填色，那么我可以按键盘上的回车键，将描边上色也勾选起来。因为默认情况下，它只允许实时上色工具对填充进行上色，也就是对它的内部。勾选了描边上色之后，那么它既可以对填充，也可以对描边进行上色了。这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色板预览，如果你希望取消这个小的预览图标的话，你可以取消勾选这里。当然默认情况下还是可以勾选起来。我这里点击确定，这个时候我不按住 Shift 键，当我将光标移动到这个对象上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就变成一支笔，移动到内部的时候会自动变成油漆桶，填充内部。那么我在这里当它变成笔的时候进行单击，这个时候为右侧的这个边幅也设置了这个描边色。下面我们为里面也填充描边色，我可以使用实时上色工具将它的颜色修改一下，我修改为下面的这个浅灰色，然后将光标移动到描边上进行单击。当我想将光标移动到这半边的描边上的时候，始终选不中这个描边。如果遇到这种问题的话，我还是将这里的描边上色先去除，然后当光标放置在这里的时候，按住 Shift 键，确定为描边填色。因为这两种颜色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大家能明显看到它的接缝，所以建议大家在为描边进行颜色选择的时候，尽量让它们的描边颜色还是能保持一致。那么我这里还是选择这种绿色，然后我可以将它的描边粗细进行修改，比如说将它的描边改细一些，使用实时上色工具按住 Shift 键，在这里单击，里面的描边更细一些，外面的描边更粗一些，但是颜色是一样的，这样的话从视觉上来说更好看一些。但是如果这么做的话，那么这里又会出现一些凸出来的这个尖角的问题，那是因为比如说外圈的这个描边，那么它到这个地方就结束了，结束以后因为它的描边的结束方式是这种平头端点，那么上面描边比较细，它掩盖不住这个平头端点的话，就会凸出来一部分。如果希望避免这种情况，那么只有将里外的这个描边设置成同样的颜色，并且设置成同样的粗细，否则这样的情况的话是无法避免的，这一点大家了解一下。好，本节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观看下节课的内容。